99年女孩为了存钱，一周仅有的休息日不社交，在出租房里蒸南瓜馒头。和人生中第一次尝试超市的出租屋日常。哈喽呀，大家，中午好呀！今天是我一周1天的快乐休息日呀。休息日的标配是睡到自然醒。今天外面也在下雨，那就待在房子，不慌不忙的把自己收拾的精致一点。收拾好肚子饿了，就来超市了。1块南瓜2块6。回去做馋了很久的南瓜红枣馒头，红枣1块5，总共花费4块1。到房子第一件事是先把南瓜去皮，再清洗干净，接着切薄片，放到蒸屉上，水开，上锅蒸10分钟，蒸熟转移到盆里压成泥。这个南瓜一点都不面水好多。再把南瓜泥放凉后，加2个鸡蛋，加3克的酵母粉。喜欢吃甜的，这会把白糖放进去。我忘放了。鸡蛋搅拌均匀后，加400克的面粉，再把面粉和南瓜泥搅拌均匀，搅成这种没有干面粉后，下手揉，揉光滑后套上保鲜膜醒发40分钟左右。因为天气比较冷，放温水里醒发的更快。等待的时间再来点个曹氏。说实话，之前听说很辣，一直没敢尝试。今天睡起来莫名其妙的就很想吃。毕竟今天休息，那就买一份犒劳一下自己。并且外面下着雨，出门的话就不是很方便。这种天气待在这小小出租房里真的很爽。买好再来把大枣的核去掉。我大概用了8个枣，再剪碎一点。边剪边和爸妈视频聊聊天。面醒发好后，先在擀面垫撒点干面粉，再少来一点点小苏打和面粉和匀。这个面好像面包呀。醒发好的面里面会是这种蜂窝状。前面忘放糖了，这会儿加进去，多揉搓排气。糖粘上面感觉好解压。大概揉搓5分钟，再把前面准备好的红枣碎加进去，继续慢慢揉搓。揉着揉着，所有的枣都会均匀地揉进面里。再搓成长条，再切成相同大小的小剂子。今天的馒头要做开花的，所以拿起一个剂子，用大拇指把边缘轻轻往里摁，再拿起来用大拇指戳到中间，慢慢往上提。手口不要捏得太紧，不然就不开花了。捏好凉水上锅，2次醒发15分钟。醒发后再开火上气计时蒸12分钟。蒸的时间我点的外卖也正好到了，先放桌上，馒头差不多也蒸好了。蒸好先关火焖5分钟后再开盖。馒头发的太好了，第2层都沾锅底了。终究是锅限制了馒头的大小。馒头端上桌，再把水提前准备好，担心待会儿吃曹氏会很辣。这个盆也太一次性了吧，还没打开就破了。开饭了。先来看一下今天的成果，真的很暄软，加了糖吃起来甜甜的，还有很浓郁的枣香味。再来尝一下期待很久的外卖，闻起来都没味道，不知道为啥看着很干巴。先尝一口，嚼了半天，真的美味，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。也可能是我担心辣，点的微辣的原因。我点的全都是素的，含泪花了30块，下次不点了。休息日做了南瓜馒头，窗外蒙蒙细雨，这小小出租房里满是我热爱生活的气息。没什么大愿望，没有什么事要干，记得点赞和关注哦。